我是一只狐狸，我住在森林里，我的对手太愚蠢，我谁也看不起，人们都只看到我长得很美，他们都不知道我的心里是善良的，都以为我很坏，都以为我不实在，都以为我的心里没有一点爱，所以我变得很虚伪，到处在找机会，谁要是爱上我，我就让谁倒霉，啊嘿嘿嘿，啊哎呀，啊嘿嘿嘿，哦哦，啊嘿嘿嘿，啊哎呀，啊嘿嘿嘿，哦哦。日子过了多少天，一季开始没改变，我不停地在修炼，很快就要变成仙。突然有天我发现一个东西真可怜，他在到处做宣传，人们都被他欺骗。嘿嘿嘿。